每天长时间的沉浸在刷手机的快乐中，我们的大脑可能正在悄悄腐烂。脑腐化，英国牛津大学出版社选出的2024年度词汇，形容我们因为内容下沉和过度消耗导致的精神懈怠和思维浅显化的趋势。明明感受到反应迟钝、信息过载、表达障碍，却根本放不下手机。一旦放下，就大脑空空，无所适从。这就是脑腐化，一种微妙的、可感知的心理停滞。报道和文献里对此还总结了3条急救攻略，分享给大家。我觉得我们可以在后续的日常中有针对性的参考。第一个，注意力管理，给注意力设限。注意力在哪里，生活就在哪里。做任何工作，特别是创造性的工作，一定要为自己划定具体的工作时间，设定明确的注意力界限，比如关闭多余的通知，用工具屏蔽干扰自己的网站，把注意力放在一个可控制的范围。不管用任何方式，尽量保护好自己能专心做事的精神空间。只有夺回注意力的控制，才能重新主导生活。第二个，6分钟阅读法。脑腐的发生根源之一是阅读能力的下降，但阅读能力这事儿本身就是需要后天培养的，没有人天生就喜欢阅读或者天生就抗拒阅读。如果你已经感受到阅读能力的丧失，可以试试看6分钟阅读法，不管读什么，只看6分钟，只需要6分钟的阅读就能把你的压力水平降低2/3。经常阅读的人，幸福感、专注力、睡眠质量都会直线上升。一个小提示，如果你因为长时间没有看过书，导致很难进入阅读状态，其实也可以尝试从感兴趣的有声书开始入手，慢慢的培养感觉。第三个，建立学习的仪式感，就像对旅行、拍照、打卡的仪式感一样，如果也能建立对学习的仪式感，效率大概率也会直线上升。比如找一间喜欢的咖啡厅，或者给自己打造一个阅读角，甚至只是换身衣服、化个妆，可能都会让你对待一件事情更用心、更有动力。拿我自己举例子，我在家写脚本和在咖啡厅写脚本的效率天差地别。如果我都换衣服了，都出门了，都带电脑了，这个下午我就必须做点什么再回去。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给自己设置这样的仪式感。对抗脑腐就是对抗低效和无意义的消耗，找回深度和内在。所以下次在感觉迟钝、空虚、疲惫的时候，不如放下手机，拿起一本书，哪怕只读6分钟，给自己的大脑来一场深呼吸吧。